手术善其事。其实我们牙齿会经由可能是根管治疗或者是撞断，造成牙齿不得不把它拔除。只要一拔除的这牙齿的话，我们牙齿的话就少了一颗牙，那少了一颗牙也会造成其他牙齿一些松动，所以我们假如说少了一颗牙齿的话，我们就需要有一个东西来取代它这个空间位置。人工植牙在缺牙的这个部分植上一个人工牙根，然后等伤口愈合好以后，我们再做上面的假牙。那假如说我们用传统性的牙桥的话，我们前后牙齿都会被磨小，那就伤害到一些比较完整的牙齿。所以假如说我们用人工植牙的话，我们前后的牙齿我们就不用去磨损它。所以现在假如说你的预算够的话，几乎都是朝向人工植牙在处理。之前的我们人工植牙的想法是说把植体种在有骨头的地方，但是我们现在的骨头再生工程的部分也比较发达，我们现在植体是放在美观跟咀嚼方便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现在的话不会说只是把植体种进去。那其实我们在台湾的牙医师的话，在这一方面，因为大家都是一个诊所的处置方式，所以在训练的部分的话都有涉猎到这些，所以台湾的牙医师应该在这一部分的涉猎都非常的多。上天给我们2副牙齿，一个是乳牙，一个是恒牙。当你这2副牙齿已经造成没有办法使用的时候，由我们再给你，或你也要花一些钱才有办法给你一个人工植牙这部分。那往往我们在临床看到很多年长的病人的话，口腔卫生或是刷牙部分可能就没有办法那么好，那往往是人工植牙取代它很多咬合的部分。那人工植牙它最基本它不会蛀牙，所以它牙齿在断裂的机会就比较少。假如说你身体状况很好，然后有基本的清洁的话，人工植牙破坏的情况远少于自然的牙齿。那其实叫人工植牙，你好好的使用，那一个植体的10年的成功率都还有95%。但是你假如说你吃槟榔，或是都是咬很硬的东西，或是你身体状况有一些骨头性的问题，或是损伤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也是看个人而定。那需不需要换新？只要没有问题，就可以继续使用。那骨整合就是说，当我们在钻植体的时候，我们会去钻一个洞，然后植体放进去以后，然后骨头跟植体的密合度，那就叫骨整合。人工植牙的话，我们人工植体植到骨头里面，一般而言的话，就会牙肉跟覆盖起来。等人工植牙跟骨头，长好以后，我们把上面牙肉在第2阶段的时候再切开，会接上一个愈合帽。当牙肉形成好以后，我们就会再做硬磨的部分。那硬磨完以后，就会有一些支台齿。支台齿就是锁在人工植体里面，然后露出牙龈部分，然后上面再装假牙。一般我们使用在人工牙根的植体的话，有4级钛跟5级钛。那4级钛就是一个纯钛的结构，99.9%；5级钛的话是6里4环钛。一般而言，它后面都会形成一个氧化钛的薄膜。2种材质的话，在人体的生理适合性是差不多的，但是现在比较趋向说用纯钛的部分，避免一些，假如说你有一些破损的话，避免它一些其他离子的散播在人体里面。在植体的螺纹设计或是表面处理设计，就影响了它的骨整合还有初期的稳定性。那现在螺纹的很多观念的话，最主要是说，当你植入的时候，不要对骨头有太大的压力，避免骨头的坏死。那现在4级钛部分，它很多表面处理好的话，骨整合的状况就会更好。所以现在我反而比较建议说，用4级钛，生理适合性或种种的一些临床上的效果都还算不错。其实我们台湾是一个螺丝制造的大国，
那其实台湾在很多植体部分的话，工研院或是高雄金属研究所都有涉猎到这个部分，也辅导我们很多厂商，开始也做了蛮多的。我所知道有一个厂商，他们是用纯钛的植体，而且是用雷射做表面处理。那其实我们表面处理就是要让植体的牙根的部分能够有一些粗糙面，让骨细胞愿意附着在上面，愿意生长在上面，所以它的骨整合就会更好一点。那一般的话，有些植体螺纹车出来以后，他们可能是用酸石。那其实我目前有发觉，有些不管是国外的厂商或者是国内厂商，因为酸石的话，它都是利用硝酸、硫酸这些比较强的酸，让植体的表面做一些刻纹的部分。那这种往往在清洗方面，假如说厂商为了节省成本，它的表面的干净程度就会可能有一些问题。再是说，有关于酸石酸洗的这部分的话，也会造成一些环境一些污染。其实我们全瓷冠、全锆冠或是金属烧瓷的部分，其实我们现在的一个理论，只要是一个高亮的 polish， 就是磨光以后，反而是全锆冠对牙肉部分比较来得好。那在全瓷冠的话，是因为有时候我们希望说颜色，因为全锆的部分的话，它颜色会比较没有那么透性。全瓷冠它可能就会经由烧瓷而造成比较多的透性。那金属烧瓷的话，因为它金属烧瓷它的价位会比较来得低，所以一般只要用金属烧瓷的话，它可能里面金属它生理适合性就没有那么好，但是还是都可以接受，因为它还是在牙肉上面。全瓷冠或全锆冠的话，我们瓷块或是瓷盘，台湾都已经有在生产了，也都蛮进步的哦。但是我觉得说厂牌差异对我们生理适合性并不是那么差别那么大。我们植牙以后，它植牙部分只要牙龈萎缩，往往是因为它骨头已经开始破坏，没有长得很好，可能它牙肉有发炎，就会造成骨头的破坏。第二个，我现在往往发现很多牙齿的丧失或是骨头的破坏，往往都是病人会磨牙。那其实磨牙也造成很多的问题，在磨牙这部分的话，往往口呼吸的病人又常常会是磨牙病人，或者甚至会产生硬关节的疼痛，所以应该是从根本上面在处理，不管是自己的牙齿或是人工牙根以后的损坏。那再来是说，台湾人蛮多吃槟榔的，那吃槟榔的部分的话，也会造成一些骨头的破坏。所以就说，只要是人工牙根好好使用的话，或者是骨头也没被自己因为不正当的咬合而造成的伤害，那植牙的牙龈萎缩的情况就会减少。